兄弟姊妹，大家平安。今仔日是2023年7月31号。今仔日的经文是诗篇65篇第8节到13节，创世纪30章25节到36节，雅各书第3章13节到18节。今日要甲大家三角分享的主题是智慧。追求上帝的智慧，这会通讲是基督徒的目标，也是上大得到福气的事。敬拜上帝是智慧的开端，也是咱面对生活中间上大的困难。雅各就是用上帝的智慧来甲伊的阿舅来谈判。创世纪的经文讲，列结生约瑟了后，雅各对拉班讲：“请互我倒去我的故乡，嘛请你将我服侍你所得到的物件拢互我，互阮倒去。我安怎出力服侍你，你拢知。”拉班甲伊讲：“你若看我有够重，请继续甲我住。因为我对北国知，上主因为你的缘故来赐福我。伊阁讲，请甲我讲，我着互你偌济工钱，我就互你。雅各甲伊讲，我安怎服侍你，安怎照顾你的前生，你拢知。我要未来进前，你所有的真少。现在加添真济，我无论去倒位，上主拢直直甲你祝福。但到底我着爱怎样为着我家己的家庭建立家业？拉班讲，我着什么互你？雅各讲，你什么拢毋免互我。有一项代志，你若应答，我就由原固守饲你的羊群。今日互我顺你所有的羊群，将绵仔中间有点有斑，以及乌色的绵羊仔，以及山羊仔中间有斑有点的，拢分出来做我的工钱。以后你来看我所得的工钱，若山羊无斑无点，绵羊仔毋是乌色的，就算是我偷的。用安尼来证明我的诚实。拉班讲好，照你所讲的。迄日，拉班就将所有斑有条纹的山羊。有斑有点插着白色的山羊母，以及乌色的绵羊仔，拢分出来交互伊的囝。伊互家己甲雅各3甲2有3日的路程，雅各就固守伊其他的羊群。伊所运用的，其实就是上帝所赏赐互伊的智慧，来甲拉班对话，来谈判。特别是针对伫伊的阿舅拉班用欺骗的方式来欺骗伊，伊就用智慧的方式来回应，甲拉班来谈判。伫雅各书第3章13节到18节，作者安尼讲着：恁中间有甚物人有智慧有见识啊？安尼问题大概大家拢会讲我有啦。台湾目前有某一个政党总统的候选人，时常将伊真悬的智商来挂伫嘴里。但是这并毋是圣经的原则，因为圣经的原则是敬畏耶和华是上帝，这是智慧的开端。
迄是李家国师进一步来设立这目标，就讲着，若有着用谦卑甲智慧，通通过家己的好品行来表现出来。是毋是有智慧，必须按实际活出见证来。牧师伫拄拄摕到下某一个总统候选人所行出来，就甲伊所宣称智慧观完全会用相反吼。牧师讲，恁心内若有恶毒、嫉妒以及自私，就毋通夸口讲白贼拄着真理。这款智慧的老母是对天顶来，是对属伫地、属血气的、属魔鬼的。因为有怨妒以及自私，就有混乱甲逐项歹行为。对顶面来的智慧，头一个是智慧，再来是和平、温柔、有温度量，甲充满慈悲，搁较够结好的果子，无骗术，无虚假。讲伊是促进和平的人，用和平所野的种子的囝来传福音，来结果子。既然恁有心内安尼来思考，就是有安尼的一个结论啦吼。就好那亲像伫信仰，咱需要活出迄个见证。当咱宣称讲有上帝的智慧的人，就必须爱活出美好的见证。诗篇18篇所讲的，公义是促进和平的人，用和平野的种子所结的果子。诗篇65篇第8节到13节，徛起伫尽头的人会因为你的心热来显示行为。日出日落的所在，你互因欢呼；你眷顾土地，落雨灌溉，互土地增肥，上帝河水满满。你安尼准备土地，供给五国。你灌溉田园，互水满沟满灵，互土糜软软。你祝福，互所有财种拢大长。你用丰收的做年冬的免流。你经过路径有油得滴，连曠野的草坡拢有油得滴。草用欢喜做大花，草坡有羊群做三千，山谷有五谷做外套来换，因拢欢喜出声吟诗。恳求上帝互阮会通担着生命中间主你的恩典，会通领受着主你的救恩新热。也透过阮所领受的记号，互阮周围的人会通来得到看见上帝。阮伫主的面头前谦卑祈祷，靠主耶稣基督圣名来求，阿们。